3部極速清油煙機懶人必學，10分鐘搞掂油污，適用香港家庭免拆機，低成本，超簡單。準備工具：手套、廚房紙、百潔布牙刷。清潔神器：自製1:1小蘇打加白醋洗潔精熱水，噴霧式油污清潔劑，噴完等5分鐘洗淨。極速3步清潔法：一、軟化油污關鍵，斷電後用廚房紙蓋住油網同油盒，噴清潔劑，再鋪多層廚房紙，等10分鐘洗淨。2、主攻油網油盒，拆油網浸熱肥皂水，加2匙小蘇打，油盒倒去廢油，放小蘇打加鹽淋白醋，火山爆發洗刷1至2分鐘。3、抹風扇葉，百潔布加洗潔精，加水擦機身。風扇葉用牙刷擦縫隙。保養貼士：每次煮完飯趁熱用廚房紙抹1次，